大家好，我是从棒球转战 Xterra 越野三项的许元根。曾经因为右肩的伤势，失去了成为职业棒球选手的资格。那在梦想道路上面跌了一跤的我，选择转战 Xterra 越野三项的职业赛场，让我在运动当中可以找到持续追梦、追逐更真诚自我的机会。那希望我的故事可以带大家获得破风前进的能量。欢迎锁定台中古典音乐电台 FM 97.7 跨世代情怀节目，和我一起勇敢追梦吧。